Hey, 你有才吗？你不该为了面试来问题受理烦恼吗？不管他认为理想还是责任，你一直都点点的严肃给他无言。在数位时代，各行各业的无限了，你都不是单人大兵。伊朗伊朗总统盃黑客松，要用数位科技填充新视角，用他推上推测改变健康，透过政府开放资料，向下为台湾建设一体，一只改良方案，改变做社会更新的机会。伊老人都做得起解决问题的无客，嘿，你有才吗？伊朗伊朗无客超称。